有什么事情来一下，我出去说好不好？来一下，不要再站一下，影响到你。别动手动脚，是谁在动手动脚？是谁现在动手动脚？是谁在动手动脚？是谁在把我的，我这说的好听的，他就当我的没背好的，还有是什么意思？来来来，你出去一下，我告你性骚扰，好不好？我跟你讲，你问男同学，他可以作证。我不知道你们男同学，我只知道你气骚扰我，你没有气骚扰他。你别碰我，你别碰我。你碰了我没有呢？你碰了我没有？你不听到？你碰了我没有？我替你点了你两下，我也替你点你两下，是不是？我碰了你没有？我碰到你没有？你是什么人呢？你是这一群玉琼店的，你跑到你从琼店的，这一群玉琼店没有？你充了电没有？大家来看一看啊，这是他充电电，好不好？大家看好不好？这是他充电。充电什么？这上面写的看没有？玉琼玉充电，允不允许啊？插座不允许充电吗？上面写的没有。插座不允许。小心触电，写了没有？小心触电就不能充电了。我小心充电，你可以充电，为什么前面标语呢？不贴标语呢？水还会淹死人，是不是？你要喝水。那为什么前标语？你把标语撕了的？你把标语撕了的，是不是？来来来来，把标语撕了，来来来。别碰，别碰。孩子，别碰。你这是搞什么鬼来的？跑这里违规冲冲什么电呢？你跑这里违规冲什么电呢？你把标语撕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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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撕了。到底是谁在违反规矩，好不好？这是什么东西呢？看一下，大家看一下啊！贴了标语没有？是不是小型充电？能不能充电？你贴了标语没有？你知道这儿知道小型充电，你去看那儿有没有个大声喧哗？那你是谁先充的电呢？别跟他计较，别跟他计较，小声。是谁先充的电？他骂累了，好不好？是我先打的电话，还是他先充的电？是谁在违规在前？好不好？我们说清楚。你去看那个地方，那儿有个禁止打电话。那个负责老师去哪儿？你去把负责老师来，我问一下。喂，哎，我现在遇到几个有良讲无良教的东西。我现在图书馆里面遇到几个有良讲没得良教的东西。他现在要他要闹大，不是我要闹大。他说我打电话没有手啊，他还是死高气扬坐在这里，我把他这个办公室的人员找了。真是还不得了，还跑这里来了的。